来了耶。可以吗？好，那很开心今天能够跟大家一起出游，然后就是学习，真的很难得的一个机会啦，所以可能就不小心就变成了第一个报名的，谢谢大家。登记啊，欢迎。小沙，那个就是今天就是看到有发电厂这个活动，然后因为平常对能源相关的东西比较没有特别的接触，所以所以希望借由今天这个活动能够更了解相关的原理，然后以后能够有所发挥。谢谢。刚刚大家都认识我了。快点。你什么工作？为什么？大家好，我是第一次参加这个活动哦，参加协会的活动哦。那我姓杨，徐姓杨哦。那巨人的巨哦，那国运昌隆的昌。那目前还是在上班族哦。那我想今天因为是我太太帮我报名的哦，然后想对这个能源议题、气候变迁议题哦，现在是非常全球非常关注哦。我想巴黎现在也在讨论这个议题。可能的话，人类应该都很快有这个共识哦。我想协会上有这个参与这个，很感佩哦。那我希望也未来有机会能够，竞赛和胜利哦。那谢谢。